啊，呢度系中环啊，中环咧呢一个咧，本来系中国日报啊，咁啊呢度咧就系、是、一个纪念啊中国日报嘅呢一个嘅中孙中山啊史迹径嘅呢一个嘅艺术作品啊。咁但系依家你睇到咧，就危险啊！等待维修啊，就包到咧就唔知钱啦。咁啊，我睇唔到佢有咩危险，有咩等待维修。上次我嚟过呢度咧就好地地嘅，啊，你睇下呢度啊，摆晒啲垃圾喺度啊，摆晒垃圾喺度。咁你睇呢个咧，王兆达啊，王兆达艺术家，佢呢度话。中國日報是孫中山指派陳少白在1900年在香港創立的革命報刊，於傳播革命思想扮演不可或缺的角色，作品是以傳統的活字印刷的字粒混入現代社交媒體的視覺元素，重現中國日報一些常見的內容，作品引導觀眾思考報章在社會發揮的作用啊！呢啲嘅印刷啊，印刷啊，孫中山、陳少白啊，《中國日報》封咗啊，封咗啊！啊，呢啲嘅字粒啊，活字印刷啊，咁啊，大家睇下呢度咧，垃圾堆啊，垃圾堆，一個藝術作品，一個歷史啊，孫中山史跡徑變成咁樣啊！